温暖，一遍一遍地重复去想这些过去，不但不会让你释然，反而会沉溺在痛苦的情绪里无法自拔。你知道这七年里每一个小细节都是我精心准备的。每次我想你的时候，我就把你在我脑中的样子画下来，每个表情，每个动作。我绝对不会允许你跟南贤在一起。你们的父亲就是因为这件事情而死，当年要不是你任性的闹分手，他们又怎么会搭上那班死亡飞机遇上那场空难？他也不希望看到两个相爱的人就此分手吧。南贤，对不起，这句话我足足欠了你七年。我这辈子最不后悔的事情就是爱上你。难道我们的感情就这么脆弱吗？难道我这南贤在你心里就这么不值钱吗？但请你想清，这些年我跟你一样痛苦，我一样找不到答案。我请求你，拜托你离小暖远一点，因为跟你在一起给他带来的永远只有痛苦。我希望你们可以尽快把结婚这件事情给定下来。我们订婚其实你是帮我，但是我却一直都希望我们两个能有一个完美的结局。小乌龟，我明天马上要结婚了，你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？去和拥有可就一瞬间的事情，如果你现在继续逃避，你失去的可能是这一辈子的幸福，你知道吗？小暖，七年以来我心里除了你以外没有别人。